我的小佩佩，中间那个不好。什么不好？啊？大奇迹娃娃。打招呼。不打招呼。Hello。不 Hello。你这是在干嘛？这个大人的围巾哇！哎呀，太大声了！不是大声了，都吓我一跳！不吓我一跳，宝贝也吓一跳。你也吓了一跳啊？那你还那么大声啊？小鸭子不是臭豆鸭子，那是啥？不是那几天吗？哼，不跟你玩了。跟你玩了。这什么呀？你拿的这是什么？你在干嘛？妈妈的手机。哦，这是妈妈的呀。这是妈妈的。哦。我刚吃完饭。我刚睡觉觉的。哦，你吃完饭刚睡觉觉的，睡醒了没？没睡醒。那继续睡吧。不跟你玩了，我的锅好了，我锅里的东西好了，我去看了啊。给他煮了苹果、红枣，还有那个山楂水。你怎么来啦？你怎么也下来啦？你下来干嘛？你拿什么？拿手机去干啥？过来。我拿红枣水。红枣水在那儿晾着呢，晾好了再喝。那你去玩那个吧。这个是给妹玩的。什么？这个是给妹玩的呀。哦，这个是怎么玩的呀？走，妈妈去教你。爸爸妈妈别别别。妈妈夸我。对了，没玩到，没玩到，要有耐心，慢一点。对，把这个紫色的运到这里来，运到这里来。对，对了，棒，就是这么玩的呀，圆形的，鸡蛋，哦，鸡蛋的形状是吗？对的，一个两个三个一。然后呢？对，什么？啥？三只豆泥泥。看这一天欢乐的，跟着他一天笑哈哈的。在跳绳啊，这么跳的。天累了，休息一下。哦吼，太累了还休息一下。你一天精神着呢还累啊？不累。不跳了，不然楼下的婆婆会说楼上在干嘛呢。等哪天我们下去啊，去一楼然后我们跳好不好？好。嗯，真乖。哥哥都哥。哦，哥哥就是这么跳的，那下次妈妈带你去广场上跳，好吧？跳绳还要会数数呢，不然你跳几个你都不知道呀。你会不会数数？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。啊啊！八过来是什么？啊！瞎说。九。这一个下午就又这么过去啦。今天没有太阳，我们就不出去啦。过会儿收拾收拾，要开始做晚饭啦。感觉这个冬天白天好短哦，一晃一天，一晃一天，过得好快哦。我说一晃一天，你就开始晃起来了。好了，跟大家再见吧。肥肥弟弟，下期的娃娃。嗯，好，么么哒。么么哒。
在看什么呢？我在看姐妹呢。怎么啦？你跟爸爸有秘密吗？看挖掘机，他想要挖掘机。啊？给我看看。哦，喜欢这个啊，现在。他看了好多天了，天天要我手机给他找挖掘机票。两个人在那儿看挖掘机呢，是不是每个小孩都喜欢挖掘机啊？哦，佩奇的挖掘机，马上吃饭了，准备洗手了。今天做的凉皮，快去吧，洗手吧，我们准备吃饭了。听话，那就吃饭。听话，不弄了。我们吃完饭再看。要吃的立马收了。今天吃的凉皮，还做了一个排骨汤。对，这是凉皮。怎么样？没有。要不你吃米饭吧？怎么样？还有米饭呢。好吃吗，小米酒？嗯，好吃。我怎么感觉我的比你的稍微有食欲一点呢？比我的辣椒多啊！我们这个辣椒没有颜色，好好吃呀！好好吃呀！嗯，我这手艺怎么样？好。你要吃肉啊？那我给你加，等晾一下，烫，吃烫，等一下，生腌吃不吃？胡萝卜，加肉胡萝卜。嗯，你吃不吃嘛？吃。给爸爸。放桌上，放桌上。给爸爸蘸上。哎呀，一口就吃了烫了、大冬天的吃凉皮是不是有点凉啊？这辣的啊，身上都出汗了，哪里凉呢？怎么这么着急啊？啊？像好久没吃过肉一样。我们家这吃肉真的是几块了？三块好啦。嗯，对呀、一块吧。已经吃了三块了。三块小。你再吃一块得了。肉肉肉肠，骨头头黑。先放着嘛，放着晾一下。自己来烙。哎呦，加块大的啊！这吃货，小吃货呀。不是小吃货。再来一碗，还有呢。哎呀，看它多干净！再弄一块山药吃一下，好不好？要喝汤啊，好，爸爸去给你拿那个勺子了。这是个急脾气呀、这下去玩吧，去玩吧。爸爸吃点凉皮。是的呀，爸爸还没吃完，这样跳了肚子会疼的，不要跳。又痛。那你肚子疼了，妈妈可不管哦。看看什么表情？呀，这里还有一块大排骨，这小吃货。你在干嘛？弟弟，小弟，三弟，点火鸡的。在吃勺子上的好吃的，谁在吃啊？手都皮的。那是他的鼻孔啊，嘴在哪里？你好好找找，这是鼻孔啊。弟弟。对，嘴在那下面呢。你帮他吃啦？你在哄他吃还是帮他吃？哄他吃。好，爸爸吃过了。还有谁没吃啊？小猪佩奇吃过了，牛牛吃过了。还有手兔没吃。那你要不要喂喂他们呢？干嘛？皮大大吃。吃的什么？吃的手机上的，然后是
勺子上的好吃的。好的，大家吃到了，谢谢。是娃娃赢了。